Hello，大家好，我是双。本期我留着介绍的角色是温迪最可靠的猫咪伙伴夏露露。夏露露是魔导士勾为妖精尾巴的超越者成员，是一位有着粉白色的拟人化猫咪，穿着可爱的小裙子以及尾巴端绑着蝴蝶结。她是勾位内唯一位的女性超越者，其外貌相当的美丽动人。她是温迪小时候的唯一伙伴，如同亲姐妹的关系，一起度过了美好的童年时光。她和温迪起初都是妖猫知识工会的成员，经过六魔将军的事件后，妖猫知识工会解散，陪伴着温迪才来到了妖精的尾巴，成为了其中一员。提出自己在工会不适应，认为自己只为温迪才加入工会的，并不再有妖精尾巴成员。直到在伊多拉斯篇后，才让他改变了这个想法，变得更融入工会以及为伙伴着想了。他是一位傲娇、毒舌、吐槽极深的猫咪，因为在对待着喜欢自己的哈比，即使他哈比对自己一见钟情，但本人却非常讨厌哈比，称哈比为公猫而不是其名字。他作为超越者的一员，同样也能够使用预知魔法在天空中飞翔。此外，有着预知能力，可以看到未来发生的一些片段，但属于是不可控的因素。夏露露在作品中所亮相在六魔将军篇中，由于暗黑公会的崛起使得六魔将军的出现，自他正派公会便派出了各自的成员去迎击六魔将军。原本妖猫知识公会只派出温迪前来而已，但由于他不放心温迪一人，怕他受到伤害，便偷偷跟着温迪而来到了集合地。最后联合局众人便前往去寻找六魔将军，但受到了对方的埋伏，便全员被打败，温迪也被对方给掳走了。艾尔莎受到了科布拉的蛇毒，使自己痛不欲生，而他便提起合力一起救下温迪，并且温迪作为天龙之灭龙魔导士，能够使用魔法来拯救艾尔莎，众人便开始合力去救下了温迪，使艾尔莎得救了。在温迪脱离战场时，把自己及杰拉尔的事情分享给了他，来了解为何温迪会执意救下杰拉尔了。后来在六魔间的真首领无出现后，启动了涅槃，而众人发挥出各自的力量，成功破坏了魔水晶，把涅槃给击破了。在事件结束后，从妖猫知识会长罗宾鲁的口中得知，并不是尼鲁比特族的后裔，而是真正创造涅槃的本人。加上整个国也仅仅为了温迪而创造时感到伤心难过，就便和温迪一同前往了妖精的尾巴，并也成为其中一员。在伊多拉斯篇中，面对这求爱的哈比，夏露狠心地拒绝了哈比，认为哈比是无法保护好那只的，而自己不管发生什么事情，都会拼命保护好温迪。最后温迪追上了走开的他，并两人遇上了密斯特港。从密斯特港的口中得知，这样发生的阿尼玛会把工会以及整个城镇给吸入进伊多拉斯世界。温迪原本想要提醒妖尾众人的，但一切貌似已经太迟了。在阿尼玛的结束，整个城镇已经不见了，变成了一片空白的大地。最后他向纳兹以及温迪解释到，整个事件是由他以及哈比间接造成的。因为伊多拉斯世界中的魔法不是有限的，便推出了阿尼玛去吸收魔力，而他们是因为某个使命才被派往到这里。有关伊多拉斯世界的知识以及使命，在出生时就深深地铭刻在自己的脑海中，但哈比却完全不记得这份沉重的使命，与纳兹过了十分的幸福，而他本人感到羡慕、妒忌、恨，因为自己知道这一份沉重的使命，才造就着自己绝对要保好温迪。随后众人便执意前往去伊多拉斯世界来拯救工会的伙伴。在到了伊多拉斯世界后，由于魔力不足的关系，使得魔法不能随心所欲的使用。这时纳兹意外发现了妖尾工会的所在地，便打算进入，但却发现里面的工会成员并不是他们要找的伙伴，而正是在伊多拉斯世界中本来就有的妖尾工会。之后众人打算前往进王国去获取情报，但遭到了魔物的攻击。幸亏在伊多拉斯露西的出现才救下了他们，并在他的帮助下购买了一些魔法道具，同时也偶遇到来到伊多拉斯的原露西，这还能使用魔法呢。在这之后，从夏露的脑海中的情报，众人打算从地下坑道去潜入王国来拯救伙伴，但在半路上受到王国军队的埋伏，抓住了露西、温迪以及纳兹等人，并且军队们纷纷都向哈比和夏露下跪行礼。接着哈比和夏露便在超越者的王国埃克斯塔利亚苏醒过来。大臣们表示他们已经顺利完成了自己的任务，应该感到光荣才对，并且带他们去见证王国的女王殿下。夏露感到非常的疑惑，便道出自己的使命，是要找到身为灭龙魔导士的温迪，并且杀害他。但自己没有完成这一点，便也不想去完成，所以不明白为何注明已经完成任务呢？大臣们便解释到，由于女王陛下夏克特的统治人类计划，在6年前派了100位超越者要杀害灭龙魔导士，但因为出现了魔法阿尼玛后，有了其他的可能性，便紧急把使命从杀害他们更改成带他们来到伊多拉斯世界去进一步吸取魔力。
听了后的他开始有了崩溃的心情，并且否定这个结论，认为自己来到伊多拉斯世界去拯救伙伴这件事是出自于自己的意识，但对方却否认，认为是他们通过使命引导自己带他们过来的。同样因为爱这温迪才要拼命保护好温迪这份心情，都被使命所带来的错觉而已，并不是自己的本意。听完后的夏露露直接原地崩溃和震惊，认为自己所做的一切都是被人操控，觉得自己对不起温迪，感到十分的懊悔。哈比这时抱着觉悟的信念向大臣们回复，他们不是所谓的提线人偶，而是妖精尾巴的魔导士。一旁的夏露被哈比的话语所感动，改变了自己对哈比的印象，而直接称呼哈比的名字了。结果因为两人依旧有着保护人类的心意，便被王国判定为堕天而被追捕。就在追捕的过程中，两人无意间被一对夫妻给救下来，并且暂时的居住在此地。哈比依旧感到低落，认为自己想要救伙伴的心情是被对方给操控的，不是自己的真心。但被一旁的大婶马尔安慰他要相信自己内心里那一份喜欢的心情。受到马尔开导后的他有了自信，便尝试与哈比一同去寻找伙伴们，最后顺利的找上温迪等人。在温迪分享后，得到人类王国就要发动可怕的计划，使用龙锁炮把封印在水中的妖尾众人装下艾克斯达利亚，去获得庞大的魔力。他便前往去阻止，并通知超越者们去避难。他表示不想再回到那边去理会有关超越者的事情，在温迪的开导下，让他知道不管是人类还是超越者，只要是生物，一定有什么是他们能做的。就这样，他们便前往去艾克斯达利亚王国。但没有超越者愿意听取他们的劝告，认为这次的危机女王殿下肯定轻易的就可以解决的。就在此时，女王殿下夏克特出现在大家的面前，展现出自己的真身只是一位普通的超越者，而且拥有一点预知能力而已，并不像大家所说的拥有神力的女王。这些都是为了保护软弱的种族才欺骗了大家，所以对于目前的危机是无法得以获救的。夏克特解释使在场的超越者们感到越来越不安，认为只能坐以待毙。可他却不是这么想的，所以他依然怀恨，指定自己去杀害温迪这件事情。但他认为大家不应该轻易的放弃，就算没有了神力的女王殿下，依靠着大家的努力，任何事情都可以完成的。这样自己是绝对不会抛掉这个王国，因为他这是自己的故乡，绝对会保护好的。说完便奋不顾身去尝试以自己的力量去阻止冲撞，而就是有了夏露露这一番话，感动了整个王国所有上下的超越者们，从王国那边飞了过来，并且注明自己的故乡就得让自己去守护的。这一份信念让在场的超越者们合心协力去阻止魔水晶的冲撞，就在大家的努力下，成功阻止了下来。便密斯特港的及时来到，使得魔水晶也回到了阿斯兰特。随后经过密斯特港的操作下，所有的魔力流向了阿斯兰特，甚至把纳兹等人以及超越者们都一同吸过去了。到达了阿斯兰特后，纳兹众人发现超越者们也吸了过来，加路却依旧不能原谅超越者们为了获得魔力而把自己送往来阿斯兰特来杀害灭龙魔导师的使命。夏克特和大臣们便开始解释真正的事件经过。早先夏克特预见了有一天艾克斯达利亚会坠到了地面上，起初认为是人类造成的，但自己却没有能力去保护好大家，便决意去留下后代而执行了一个假的计划。对大家说是因为统治人类计划才把100个超越者的蛋送往去阿斯兰特来杀害灭龙魔导士，实际上只是为了保护将来的孩子们而做出的艰难决定。但偏偏他有着同样和夏克特一样的预知能力，而这份能力使得他看到部分伊多拉斯未来的画面，便潜意识让他认为这个是自己的使命，所以才造就了这么大的乌龙。了解整个事情后的他终于放下了这个重担，原谅了夏克特以及超越者们，但只有一点好奇，为了自己会和女王夏克特有着一样的能力呢？或许就在大家的见证下，超越者们都飞往去寻找早前的超越者的孩子了。只有在夏克特以及哈比家人的透露中，她其实是夏克特的亲生女儿，是名副其实的公主，但本人却完全不知情。在一集升级考试篇中，因为夏露遇见了有关吉尔夫以及恶魔星人的未来片段，带有这温迪的安危，便和莉莉一同去寻找温迪，皮尔希望温迪可以远离来历不明的梅斯特。就在此时，遇上了恶魔星人阿兹玛，双方便展开了激战。即使众人常常去迎击阿兹玛，但都被阿兹玛给轻易的打败了。只有在对抗恶魔星人会长哈迪斯时，他、哈比以及莉莉无意间在船街上找到了哈迪斯的恶魔心脏，并将心脏给破坏掉了。使纳兹等人最终成功的打败了哈迪斯，算是立了一个非常大的功劳。在冥府之门
片中，夏洛以及温迪赶到了菲斯的所在地，他想要把菲斯给破坏掉，却被酒鬼们的艾泽尔给阻挡。温迪想要尝试去击败艾泽尔，但不敌于他而被击倒了。他为了保护温迪，自己差点要被吃掉时，让温迪注意到菲斯周围的高质量的空气，使得温迪吃下了它，爆发出自己的龙之力。结果温迪成功的把菲斯连同艾泽尔给破坏了，但却发现菲斯没有因此停止倒数时，他预见了自己能够看到菲斯没发动的未来，全靠着自己手动去更改魔法阵来触发自律崩坏魔法阵。但这之后的未来都是一片空白，所以他判断为自己将会死在爆炸之中。他想要让温迪尽快逃离此地，但温迪不愿意这么做，这样自己也有心无力了。就这样，两人互相的抱在了一起。温迪想到能够在临死前一直和他在一起，是一件多么开心以及幸福的经历。他也表示感同身受，就在两人满满的回忆中，同时按下了按键。就在两人竟然被爆炸给牵连时，技术的梅斯特在千钧一发下救出了两人，超脱开了这一劫。两人随后都被梅斯特给称赞，既有着小小的身体，但依然愿意为工会付出的勇士，真的很了不起。在妖尾解散期间，夏洛和温迪一起加入了蛇姬之灵工会，并且学会了人形态的变身魔法，可以让预知能力变得更强，魔力有所提升，以及学会了一些战斗技术。虽然说有了这一个全新的模样，但哈比依旧喜欢原本猫咪形态的他。只有在面对蛇鬼之妻工会的袭击，他与温迪以及雪莉亚在战场上去迎击对方，只有在娜兹的协力下，成功打败了对方的救兵，就和温迪一同回归到妖精的尾巴了。在阿巴斯帝国战争篇中，夏洛以及温迪前来帮助雪莉亚去迎击护圣蛇都的提玛利亚。原本三人都被封印在提玛利亚的时间里，结果在乌鲁提亚的帮助下才得以反击回去。就在提玛利亚使出了接受神之魂的魔法后，三人都被对方给压制住。并在温迪竟然被对方杀害时，预见到对方行动的他，及时推开了温迪去接了这一个攻击，但表示依旧来不及去闪躲。受了重伤的他被乌鲁提亚给救了下来，停止了其时间。直到后续在雪莉亚接触了乌鲁提亚的第三魔法源后，成功打败了提玛利亚，这才使得他再被温迪给救了回来。在这之后，他通过预知能力感到朱比亚受到严重的伤势，并与温迪直接赶过来，才救了朱比亚的性命。在决战黑龙时，他牵起了雪莉亚的手，一同去分享魔力来施展妖精之球，最终成功打败了黑龙。在视频的最后，总结一下我对夏洛的看法吧。从出生以来，夏洛便抱着承诺假使命靠近了温迪，但事实上在两人的邂逅后，他们的喜欢上温迪，并也抱着绝对不实行所谓的使命，用尽自己的全力去好好的保护好温迪。当他知道所有的一切都是被指令控制了自己时，那时的他仿佛心已经死了，很对不起温迪。尽管身边的人都一直支撑着他，其实后续有了正式的解释，他才恍然大悟，慢慢放弃了这个事情，变得更加的开朗以及乐观了。夏洛与温迪的姐妹情也算是在故事中相当珍惜可贵的篇幅了，让人看得相当的羡慕。和那只与哈比想必又是另一个感觉了。那今天视频就到这边吧，喜欢这期视频的朋友，请帮我点个免费的赞、留言或者分享出去吧。我是双，我们下期视频见，拜。